姬侍寝有功，晋为美人，为一宫之主。小静儿，我终于回到这大齐宫城，3年前的血债也该偿了。父王，求求您带上阿娘和妹妹吧，妹妹再不医治就要死了。云儿，周成城破之时，你阿娘她卖女求荣，弃城而逃。你可是大王唯一的孩子，可要分清是非。大王，我可是你的发妻，巧儿她是你的女儿。我吕家130口人，还在外城抵御匈奴，你怎可打着如此阴毒的主意？糟糠之妻弃了，便弃了。好姐姐，你就认命吧。若不是你这糟糠之妻留守城中，如何为我们拖延匈奴大军？是啊，谁让我等都是姬妾，只有您一人贵为王后呢。能为大王舍生赴死，也是你之荣幸。而且你现在才明白，是不是太晚了？杨云，你如此对我，你就不怕天下人耻笑吗？帝王宝座是冰冷刺骨的，自然要舍旁人所不能舍的。只要孤能重掌江山，何惧天下人耻笑？来人，放火！来人，放火！巧儿娘在，娘保护你，娘保护你。我吕印是一个甘愿为自己的丈夫和孩子付出一切的女人。无论将来发生什么事情，无论我杨云能否得到这天下，你永远是我的大夫人。苍天不公，大地不公，为何？若我吕印今日能服，必然将洛阳市江山杀齐王真是好狠心，好一句糟糠之妻，要杀便杀。我匈奴还缺一位圣女，你可愿？从今天起，你便是我匈奴圣女。世上无人比你更了解齐王，我相信你最是四小无义，必定。身为我匈奴圣女，需承受剥皮抽筋、皮肉改换之苦。你倒是做得无怨无悔，怕是早已忘了大齐。
杨云已统一中原，并要求穷奴奉上一位和亲公主。藏风三女，你这把好刀也该出鞘。尸骨未寒，不知身在何方。我吕伊一刻也不敢投生，只待今日。好，那我便预祝你此去得偿所愿。谢首领。杨云，是想多次下着，造访之情不下。既然你有名为实，那就莫非不是？你踩着妻儿的尸骨往上爬，自小一天行动。萧夫人当真是恃宠而骄，先皇后的安魂剂都敢来吃，不知道的还以为祭奠的是她。殷昭仪还是注意口舌的好，莫以为你照顾个大皇子就可以肆无忌惮。若不是先皇后早逝，这后宫岂能轮到她做主？没想到殷昭仪竟如此惦念先皇后，不愧是先皇后身边的婢子。你瞧，你那先皇后之位上，是不是还差个祭品？来人，殷昭仪违反宫规，擅自在寝宫祭奠的最后，这便割下她一根手指，当做祭品。小姐儿，你不得好死！先皇后若在世，也不会像你这般残害无辜。真是吵得很。先后安魂剂不宜践行，把他拖下去。你不得好死！你不得好死！什么先皇后？周成城破之时，若不是他弃城而逃，投奔穷奴，若不是大王仁慈，还有他什么皇后之位？各位觉得本夫人做的可有不当啊？夫人所为十分妥当。李嫣，就算你作为祸害大王身子，占了这皇后之位又如何？你的儿子我想扔便扔，你的婢子我想杀就杀。若有不服，那你现在应走。大王驾到！参见大王。既都已到齐，那便开始吧。是。圣女，停驾！虽说启王仁慈，还愿携宫妃前去祭奠弃城而逃、卖女求荣的先王后。不过咱们毕竟是来和亲的，这般言行武断，怕是会影响两国的关系。弃城而逃，卖女求荣，安魂剂。这启王可真是人善，像这种无情无义的女子，就该被千刀万剐，活该今日萧美人夺取殷昭仪一根手指当做祭品。这般女子根本就不配圣女前去祭奠。娘娘，奴婢一定会保护玉儿殿下的。玉儿，你说的没错，像这样的人，确实不配被人祭奠。圣女英明。那我就去毁了这安魂剂。圣女，圣女，起轿。
姐姐即便是死了，也不叫大王安心，这般不解人意，大王何必选人替她安魂？姨娘毕竟从16岁便跟着姑。大祭司到了吗？妾身已准备就绪，大祭司马上入场。吕音，这安魂剂，你怕是无福消受。如今，本宫就叫大祭司将你挫骨扬灰。大祭司到。大王小心！大王，这装束似乎不像是大祭司。这装束不是匈奴的傩舞吗？吕音，吕音，奴婢一介舞姬，是娘娘将奴带入启宫，还叫大王纳奴为姬妾。奴以此簪发誓，若有朝一日奴背叛娘娘，便叫奴被烈火烧死。荣家因绝世绣功，被灭全族，娘娘不辞辛苦为妾身复原之凌云秀发，妾身感激不尽。妾身愿此生追随娘娘，若有违背，就叫妾身这双手接份。你放心，我吕音不是一个善妒的人，只要你们肯好好服侍大王便好。若妾身日后做了对不起娘娘的事情，妾身愿自请冷宫，再也不出来。养允萧景儿荣景儿玉气，我吕音从阴曹地府爬出来，让我们一一兑现誓言。见挪者，百病消；挪无起，鸿运盛。见过大王，诸位姐姐。吕音那贱人早就死了，那场大火之中，此人必定是相貌相似。你不是大祭司，妾身是囚奴圣女，前来大启和亲。听闻今日大王携后宫众妃在此给先皇后行安魂祭，便自发前来，以傩舞为先皇后安魂。我们囚奴自古以傩舞祈福，定能使先皇后地下安宁，大王福泽安康。荒谬！一个来和亲的圣女，竟敢如此放肆！大王，此等妖女，必要杀而诛之。这傩舞更不知道从何而来，万一有伤龙体……是啊，大王，这傩舞乃是巫术，周巫不治，断不能留在宫中啊！匈奴方着想，这便送来了这巫女，谁知道这藏的是什么祸心呢？我匈奴傩女是谁使？不是巫女！你个以下犯上的贱婢！来人，把这主仆二人给我打入冷宫！给我打入冷宫！抬起头来。大王，香，当真是香。大王，没事吧？大王，你大王的风寒就愈加猛烈。说，你到底使了什么妖术？妾身不敢。人有难，方有挪。挪无起，百病消。挪无可为天下苍生呼风唤雨，为苍生潜入地狱，为苍天祈福，怎会损伤大王龙体？还敢胡说八道！大王！还愣着干什么？还
不赶紧派人把这贱人拉下去，五马分尸！慢着，方才这口血吐出，孤觉得身子舒服多了。来人，册封穷奴圣女为良人，封号为吕，赐居长明殿。大王，吕良人必定是上天赐予孤的神女，今日孤定要好好欣赏神女的风采。吕毅死在你们手中，我吕良人势必会为自己好好回偿。咱们的好戏才刚刚开始。夫人莫急，你与大王共苦多年，一起打下这天下，大王对您的情谊才是最重的。大王打天下是那盘子上的吕嫣，此女子和那贱人长得这么相似，怕不是从地里爬出来的。若是大王救急，不，本宫不能让她夺宠。我怎么忘了？这长明殿可是殷昭仪的住处。殷昭仪不是最喜爱祭奠先皇后？既然大王旧情难忘，那我们便帮他旧事重提。这后宫怕是要变天了。那我们该如何自处？自然是择良木而栖。神女顽劣。襄王有梦，神女有情，不好吗？好啊。杨云，我死得好惨呐！一个薄情寡义之人，宁可对着一张与我相似的脸发情，都不肯送我出城。杨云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！仙姐，这就是你的事情，还真是这么可惜。大王，妾身怕。别怕，有姑在。来人，去查查究竟何人在装神弄鬼！快下来！娘娘，线断了！废物，愣着干什么？若是留下证据，本宫要你的命！是，回来！大王，装神弄鬼的正是这纸人。大王，这纸人竟然跟臣妾这般相似。快点！大王，妾身方才听见长明殿的声响，出来时却瞧见殷昭仪在寝宫内鬼鬼祟祟的。这纸人想必定是殷昭仪所为。妖女，你也配和先王后相似？放肆！殷妹妹，今日在安魂祭上，你冒犯萧夫人，萧夫人都已经原谅你了，怎的你现在还是这般执迷不悟呢？就算吕良人，也只是因为同先王后长得相似，才这般得宠。你也不能做这纸人吓唬大王和吕良人啊！还是说，你是在明里暗里替先王后叫冤，责怪大王啊？你胡说！大王，想必殷昭仪早已对你怀恨在心，绝不能容。恨？你觉得姑做的不对？大王如今坐拥天下，又何须他人认同？来人，
殷昭仪五马分尸，丢出宫外。是。走。慢着。大王，这纸人只有从屋檐上垂直而下，才能掉到长明殿的窗外。可方才您不只看到了这装神弄鬼的纸人，还听到了先皇后的喊冤声。这既知晓先皇后的声音，还能伪声之人。大王，臣妾听闻扬州御史以皮影戏闻名，又善于伪声。玉姐姐以为呢？奴婢还未陪娘娘和亲之前，便听说这玉良人时常以皮影戏，讨得启王欢喜。不是的，大王，妾身冤枉。放肆！国家多次严明，宫中严禁提起先王后之事，而你却装神弄鬼而谴责于我。大王，您若是不信，不如派人去搜查一番。这纸人刚断，想必那歹人定还来不及销毁证物。幸亏本宫另有准备。查，必须严查。孤道瞧瞧，谁敢在孤的眼皮子底下如此猖獗？回大王，操控纸人之物已找到。大王您瞧，这一切都是殷明秋所为。殷明秋乃先王后身边的婢子，大王当初不该一时心软放过他。这搜查之人尚未开口，玉姐姐怎能如此肯定？这东西就是从殷昭仪宫里搜出来的。不是从他宫中搜出，莫不是从我宫中搜出？回禀大王，此物正是从玉良人宫中搜出。不可能，这绝不可能！证据确凿，还敢嘴硬？玉良人，你要是再不说实话，冷宫清苦，这辈子怕是出不来了。若妾身日后做了对不起娘娘的事情，妾身宁死今日，再也不出来。是你，是你！原来你早就猜到了，真正的厉鬼是你！大王，玉姐姐，就算再不喜臣妾，也不该这么羞辱。大王，你别被他骗了，她是巫女，必然是先王后还魂到她身上。大王，当年之事，您难道都忘记了吗？此女绝不会放过我们，我们都是共谋啊！大王，放肆！来人，再有两人疯了，将其打入冷宫。是。大王，走，大王，你会后悔的。既然你不愿负起，你会后悔的。此女必然会搅乱大齐江山。大王，来人，回昭和殿。长明殿不急，门禁1月后再开。是，大王。还真是提了裤子不认账的畜生！王后娘娘，若不是娘娘刚才将计就计，提醒明秋谨慎行事，我这条命就没了。娘娘，你又救了我一次，明秋就知道，娘娘你没有死。这些年，我一直记着娘娘的话，好好照顾皇子。鱼儿她怎么样了？娘娘能撑到如今，定然都是因为大皇子。若是知道，大皇子他好着呢，现下在萧夫人那儿养着。那便好，那便好。只是
大王将我们禁足于宫中，这该如何是好？放心，自然会有人助我们走出这宫门。无论何时，明秋永远相信娘娘。娘娘想要办成的事，总能办成的。你说什么？大王将玉婉清打入了冷宫？玉良一进冷宫前，派人送话来说什么？说那吕良人是先王后还魂来报仇了。好一个还魂报仇！我还怕他就不是吕烨那贱人，没有把柄治他。可如今那吕良人被大王禁足宫中，咱们该如何处置？既然你出不来，那本宫便给你个借口，最后见一面你的亲儿子。你可莫要感激本宫。快去找太医！大王到！大王，鱼儿怎突然患上这般严重的病？妾身不敢说。大王，夫人不敢言，可妾身却是不忍。妾身来说，今年乃是鱼儿的本命年，大祭司说鱼儿会有大劫，需协和宫妃嫔前往祭坛，为大皇子驱邪去灾。夫人念及大王伟业刚成，天下初定，便不敢再大费周折。容妹妹，我杨云若自己的皇子都护不住，岂非无用？明日携大祭司和众妃前往祭坛，为鱼儿占卜驱灾。是。多谢大王。李寿，发生何事？回大王，是吕良人和殷昭仪，还请大王应允臣妾，同众妃一起前往祭坛，为大皇子祈福。吕良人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大王已经下令，长明宫中人不得出，你竟敢私自溜出来，拦住大王轿辇！大王，臣妾只想替大王分忧，别无他求。你罢了，将长明宫暂时解禁，一同前往。是。起轿。谢大王。萧夫人，你费尽心机，我若不入局，岂不让你失望？贱人，奴婢见过大王。娘娘，你明知道萧夫人故意撺掇祈福是不安好心，为何还非要来此？万一中了招，她不撺掇，如何做本宫的庆运体？本宫不怕斗，就怕她不想斗。大王，大祭司说了，只需众姐妹书写经幡，交由大祭司开光，放在祭坛里日夜供奉，便能帮鱼儿度过此劫。大皇子的顽疾不难化解，只要找出相克之人，而祖师已经筛选出这不吉之人了。既如此，李寿，赐笔墨纸砚。是。这萧夫人和大祭司一看就是提前勾兑好的。上次给您办安魂祭便是不安好心，咱们可一定要小心。别怕，只有活着走到最后，才能将鱼儿夺回。
放心，这经书我已动了手脚，到时候突发异象，大祭司便会说是那吕良人不吉，与大皇子有冲，到时候谅他也没招。你是办得极好，事成本夫人重重有赏。妾身不敢，妾身能为夫人分忧，妾身万死不辞。哼！吕良人说你当真是那贱人回魂转世，那便用你的命为你的儿子做最后一件事。1炷香后，交由大祭司。是。娘娘，您这是？你以为他要的真的是经书吗？1炷香的时辰已到，请各位娘娘从座位上站起来，本祭司亲自查收。吕良人，交出来吧。吕良人，交出来吧。这经书给不得。哦，为何给不得？放肆！吕良人此话怎讲？莫不是大皇子不配让你给他祈福？妾身不敢。既不敢，那便交出来。你也不想看到大皇子性命忧天，重病缠身吧？给我！大王，这经书有血！果真在此大王，这乃是天意呀！这女子和大皇子正是相克之人，此女被厉鬼缠身，与大皇子的龙子龙孙之气相冲。若是此女不除，不仅会祸害大皇子，还会殃及我大齐的江山呐！大王，妾身身为裸女，一直洁净自身，怎会被恶鬼痴缠？请大王明鉴。是啊，娘娘身为裸女，可与神灵相通，必须保持心魂纯洁，怎可不洁？神明在上，神旨在下，你还敢不认？我已经失去了一个女儿了，现在只剩下了鱼儿。你若是当过母亲，你就不会心思这么恶毒。你是要克死她吗？若你真是那厉鬼附体，便用你的命换她的命，如何？萧夫人这话，妹妹怎么听不懂？夫人是当真做过生身母亲吗？你果然是吕燕！姐姐这是怎么了？妹妹刚才没有说话呀。姐姐，莫不是幻听了？你别狡辩！管你是吕燕还是吕良人，今日你都要死！大王，现在上天已作指令，此女绝不能留。大祭司，大皇子此劫该如何化解啊？化劫之法便是由萧夫人掌鞭，在主师面前将此女鞭打981鞭，抽去邪骨，洁净自身，方能去病除魔呀。吕良人一介弱女子如何受得住？她会死的。她若不死，那死的就是大皇子，坏的就是大齐江山。燕昭仪，你是要抗旨不遵吗？大王，若大王真觉得臣妾身负邪骨，那臣妾愿意为了大王，为了大齐，为了皇家血脉，承受驱魔之苦。孤萧夫人，请醒醒吧。吕妹妹，
本夫人下手没有轻重，若是伤了你这张脸，会要了你半条命，还请你多担待。这一鞭鞭肉体，去不及；这一鞭打阿娘无用。第二鞭鞭邪骨，去厉鬼。这一鞭打阿娘这么多年来没能陪在你身边。第三鞭鞭洁净，取净魂。这一鞭打阿娘让你跟着萧景儿百般受苦。贱人，你疯了！你放心，阿娘一定早日将你寻回。这……大家快看！大家快看！这经书竟然发出了金光！大王，这经书忽然发出金光，必定有疑。祖师像面前，不敢不忌讳。大王，大祭司说，经书有异，便是臣妾不及。如今经书发出了金光，臣妾此事便清明了。大王，这经书无故发光，定是有人做了手脚。这吕良人定与大皇子是相克之人呢。那大祭司怎么不说？这经书无故渗血，也是被人动了手脚的。大王，我要听着妖女胡说。大王，你听雨儿还在那边凄厉吼叫呢。大王，大皇子的病好了。不可能，大皇子可是什么？可是服了药。你休要胡言！大皇子是我亲生骨肉，我怎么可能给他吃药？夫人这么紧张做什么？妹妹不过随口一说，毕竟大皇子可是你的亲生骨肉。大王，这吕良人与大皇子正好相克，即便是今日好了，但难保日后不会旧病缠身呢。大王，前朝庄王将祥蕊之相错当不及，错杀了皇后，最终导致灭国。臣妾的命虽然不值钱，可上天不可违背啊！大王，你一个小小良人，怎敢与前朝皇后相提并论？大王，这吕良人虽然身份低下，可到底是穷奴派来的和亲圣女。这穷奴和大启之间刚分出胜负，若此时杀之，恐惹怒草原。既然大皇子已无大碍，今日之事日后再议。大王，吕良人平白受了委屈，进位分为吕贵姬。多谢大王。萧夫人要在祭祀大典上用经书谋害于你，你最好早做准备。你与大王从小相知相识，就算萧夫人再跋扈，也不可能撼动你的地位。你为何无故帮我？杨云的妻子，就是我宫长月要守护的人。即便娘娘改头换面，我也不会忘了当年娘娘力排众议，让大王迎娶我一个二嫁妇，还带着孩子的人进门之事。贵姬当真是好手段，不及姐姐，连自己的亲生骨肉都下得去手。日子还长，你我走着瞧。但愿妹妹花开百日红。那是自然，妹妹一定会谨记姐姐今日的恩惠。我们算无一策，这经书怎么会发出金光？难不成这真的是上天的指点？蠢货！本宫从来不信什么鬼神之说。
贱人！本宫定要将他千刀万剐！这么说，原来宫昭仪前来是为了透密，幸好娘娘聪慧，提前换了墨水。你当真以为萧景儿是输在一本会发光的经书上？那是大王深谙权术之道，根本就不在意后宫争斗，他在意的只有他的皇位能不能坐安稳。他萧景儿输就输在和大王同床共枕16年的是我吕音，而我远比他更了解杨云。娘娘，您这有事吗？你娘娘，你以后莫要为大皇子冒险了。其实鱼儿殿下他已经……鱼儿他怎么了？他到底怎么了？你说呀！你说话呀！鱼儿到底怎么了？你说话呀！吕贵姬，大王命你今晚侍寝，天色已晚，还请早些回去准备着。是。娘娘，殿下他没事。萧夫人就算再怎么跋扈，她也不会对孩子动手的。咱们还是尽快回去准备侍寝吧。娘娘，原谅文秋，实在不知该如何开口。愿此事能像大王所期盼那样，永远无法告知天下，让人伤心。夫人，大王说今晚去长明殿，今日可是本夫人入府的日子，大王他不来了。就是那个贱人，他为什么就跟个厉鬼一样，阴魂不散的缠着本宫？娘娘莫气，兴许大王还在怨着娘娘，不如咱们主动跟大王服个软，就凭您跟大王多年情谊，哪是那小贱蹄子比得了的？你说的对，宫中女子最不能失的就是大王的宠爱，没了宠爱，也就没了体面。快去给本宫找一套太监服饰，再给我好好盯着长明宫那边的动静。这一次，本宫必让他在河宫上下丢尽脸面。是。娘娘受尽苦楚才惹得大王怜惜，为何故意要将消息放给翠阳殿啊？因为今日是萧景儿入门的日子。娘娘是说，大王在如此重要的日子抛弃了萧夫人来了咱这儿？咱们这位大王啊，深谙御臣之术，这前朝后宫众人爬得再高，都不过是他的提线木偶罢了。萧景儿今日这般，大王如何看不到？他这是在故意打压。可是萧夫人恐怕不会善罢甘休的。本宫要他善罢甘休做甚？本宫要的是他颜面尽失。本宫这装束可有不妥？娘娘丽质天成，哪怕是穿上这太监衣裳，瞧着也别有一番风味。也是，后宫的女人这样多，若是不能争奇斗艳，如何留得住大皇？吕贵姬什么情况？她呀，在宫里给皇上做蒸糕呢。大王天之骄子，什么珍馐美食没吃过？真是上不了台面的蠢材。吕贵姬那边已经准备妥当，只等大王来。快走！
你再次作甚？妾身实在是想念大王。来，大王，你看妾身的脸都脏成什么样了？你这只小花猫，就这般离不开姑。今日是大王迎娶妾身入府的日子，妾身还在翠阳殿为大王准备了更有意思的东西，大王可要试试？好。小贱人，木讷如何都不公道。无情狗，尝尝。想当年，姑落草为寇，若是没有这五谷桔梗制成糕点，带在身上从军，姑早就饿死了。也就只有你还记得。夫妻一体，记君所喜，念君不忘。即使来日大王再次落草为寇，阿姨也愿伴大王左右。大王为何不走了？大王，你怎么摔了妾身？上不了台面的东西，瞧瞧自己成什么样子，哪有半分我杨云夫人的尊容？不是的，不是的，妾身不是。把衣裳换了，滚回紫阳宫。是，妾身这就回。夫人，贱人，贱人，他到底是个什么手段？大王，大王！娘娘，你是没有看到，那萧夫人一连摔了3个屁股墩儿，哭的是一脸鼻涕，好不恶心！我还从未见过她如此吃瘪模样。她以为男人要的是视觉上的冲击感，却不知这昔日受尽苦楚，才登上这至高无上之位的男人，更忘不掉的是来时的每一步。娘娘聪慧，和陪伴她一路走来的人。娘娘，你这糕点里加了什么？姑也想知道这里面加了什么。大王，臣妾听闻，大王曾经行军艰苦，所以做了这个军中常备的糕点，这里面加了些五谷桔梗。大王，你尝尝。这五谷糕乃是徐县应对灾荒所出，你身为穷奴圣女，怎会得之做法？大启跟穷奴交战多年，双方俘虏不少，一问便知。大王可是不喜欢臣妾随意揣度圣意？世人皆知，成就一番伟业之人，最有来时之主。你就不怕出了朕的逆鳞？臣妾不怕，因为臣妾知晓大王并非凡夫俗子。哦。大王只手打天下，坦坦荡荡，是昔日的苦楚成就了今日的霸业，又怎会厌恶呢？知我者，爱妻也。杨云，你看着巧儿的牌位时，当真觉得自己坦坦荡荡？
这红纱帐起背是封后才给配备的。在我们穷奴和丈夫第一次行房的时候，都得用喜被。臣妾不想成为大王的王后，臣妾只想成为大王的妻。过往了，你背后还有鞭伤。无妨，见到大王，便什么都好了。顾还是第一次见你这般女子，爱才坦荡。爱妃还有多少惊喜是孤所不知道的？在我们穷奴，一生一世一双人，这红莲只为心爱的人绽放。臣妾对大王的爱，就像这红莲一样，给的热烈坦荡。大王可是疯了不成？一碗破桔梗糕点，姐就被那妖女勾走。听说那桔梗糕点是大王落草为寇时的救命落草为寇了，还念念不忘。人都死了，还对张相似的脸发情，大王快疯了不成？他不是厨艺好吗？那不如本宫就送给他一个良机，3日后的家宴就交给他来操办。娘娘的意思是，办砸了，可就怪不得本宫了。吕贵姬侍寝有功，晋为吕美人。多谢大王。这些都是大王赏的。萧夫人还说了，娘娘厨艺绝伦，3日后的家宴还要娘娘多费些心思了。辛苦李公公跑一趟。要说今日御膳房换了一批厨子，这新人不比老人了解各宫的喜好。这万一要是一个不小心，让贵人们吃坏了肚子，哎呦，娘娘可要多多注意哟。咱家还有事，就先行一步了。多谢公公提点，公公慢走。娘娘，李公公刚才所言何意啊？往年的家宴都是萧景儿操办的，今年这出风头的事情也落到咱们头上，只怕是这好事要变祸事了。那娘娘准备如何应对？这帮杀千刀的，就没有一个人能消停的。他们既然能从膳食上动手脚，那咱们就从别处动手脚，叫他们自相残杀。知主司有你，本夫人当真是放心。娘娘，这衣裳是用金线缝制而成，这一针一线都是妾身的心血。这次
保准让那贱人颜面扫地。四膳房的人可都准备好了？娘娘放心，这四膳房的人已经提前换过，食材都是提前冷冻过的，只是表面新鲜罢了。到时候端上来遇了热气，便会恢复原样。让那贱人风光了这般久，也该给他点苦头吃吃。娘娘说的是，这肆意妄为的花枝啊，就该修剪芽，只有您才能一枝独秀。娘娘不好了，咱们为家宴准备的食材不知怎的，蔫儿的蔫儿，坏的坏。现在离家宴就只有1个时辰了，这可怎么办呀？一定又是村阳殿那个毒妇！别慌，一切照常做就是了。娘娘，你是不是没有听清？这些食材全部都坏了。这次来参加家宴的不只有后宫嫔妃，还有几位将军和诸侯王。慌什么？本宫要的就是一桌蔫儿坏的菜。啊！诸位可能有所不知，今日的家宴是由新进宫的宠姬吕美人所操办。吕美人厨艺甚好，诸位可是有口福了。听闻这吕美人乃是穷奴圣女，我大齐与穷奴势不两立。这贱妇如何配做大王宠姬？既是和亲圣女，放到一旁做个花瓶即可。大王何故如此宠爱于她？依我看，便是赐给我们做个妾室，也是不配的。陆将军此言有理，听闻此女善舞，还操办什么家宴？给我们歌舞助兴正好。这个法子好，这个法子好啊！二位慎言，边关战事刚歇，若是这般折辱和亲圣女，恐又要掀起腥风血雨啊！打就打，我不是还怕了他穷奴？姑还在这坐着呢，今日家宴不能过失。大王，家宴的菜肴都已准备妥当，现下可要传菜。说了这许久，妾身都有些饿了。大王，便赶紧传菜吧。就你饿得快，哪有半点夫人的样子？吕妹妹手艺绝佳，如何能让本宫不期待呢？那便传。是。传菜。说你笨，你还真是蠢。这下本宫倒要看看你要如何收场。吕美人，大王信任你，才将家宴交由你操办，你怎能如此敷衍？莫不是你虽已做了大王的人，心里却还是向着穷奴？是啊，吕美人，在座诸侯都是与大王结义过的兄弟，你如此行事，是在打大王脸？还是说你看不上诸位将侯啊？哼！该死的穷奴狗贼，竟敢给本将军吃着穷奴都不吃的馊饭！我等为大王南征北战，立下汗马功劳，才有了大齐一统中原的盛景。你一个宫闱女子，此番行径可是看不起我们。妾身既已入了启宫，那便是大王的人，又怎会跟大齐不是一条心呢？诸位实在是误解妾身。误解？吕美人，这馊饭可都还在大家的案桌上放着。吕妹妹，你头一次操办家宴，不娴熟也正常，莫要再狡辩了。大王，若是今日不能给我等一个交代，那日后家宴，我等就
不来了。大王，此女居心叵测，实在不配待在大王身侧。此事正是一个好时机，不如就此退还她，借机同穷奴发难，免了那寒冬要送去的粮食。诸位莫急，此番家宴出了如此大的纰漏，必然不是一人之责。不如咱们听吕美人一言。翁昭仪，本将军念在你这些年一直陪伴于大王左右，在军营救下诸多将士，便给你2分薄面。今日他所言不能让我等满意，此事没完。吕妹妹，你就解释一二吧。妾身就是故意的，妾身就是故意的。娘娘，你在胡言乱语什么呀？您就求个饶吧。该死的穷奴狗贼，犯了错还洋洋自得，这可不是你的草原。本将军现在就送你去见阎王。陆将军，虽说大王赐你们可携兵刃入宫，可大王都还没发话，你却要在宫中见血，你未免太不把大王放在眼里了吧？威胁我？陆兄，莫要怕的，一个姬妾罢了。大王后宫佳丽3000，怎会在意一个姬妾的生死？吕美人，现如今闹成这样，你不如就好好认个罚，兴许大王还能饶你一命。夫人说笑，吕妹妹如此行事，大王不将她处以极刑就不错了，如何饶得？贱妇，今日便拿你的命开家宴。笑什么？妾身笑诸位自诩忠于大王，忠于大齐，可连往事都不记得。诸位不如好好看看这碗馊饭。馊饭有何好瞧？众将军不记得，大王记得。你说什么？您和陆将军4人一碗馊饭结为异姓兄弟，这才有了这天下。多谢大王提点。哦，孤怎不知方才提点了你？萧夫人将家宴交给臣妾操办，臣妾想了整整2日，都没想出应当如何准备。可是方才听大王这么一说，便有了眉目。是何眉目啊？说来听听。不如这场家宴就叫一苦饭，意为于穷苦潦倒中不惧来日，于荣华富贵中不忘昨日。大王觉得如何？世间万般人，知孤者爱己也。大王惦念着与诸位将军军营结义，这碗馊饭便是见证，所以大王特意命臣妾准备此家宴。臣妾费尽心机，可诸位却早已于荣华富贵之中忘却昨日了。于穷苦潦倒中不惧来日，于荣华富贵中不忘昨日。一个后宫的姬妾都比你们懂朕，看你们呢！大王，是臣该死，是臣没有理解大王的苦心，是臣贪于酒色。吕美人，这碗馊饭虽不及当年，却
颇费心意，而你们不仅辜负了姑的厚意，还侮辱了吕美人的好意。臣等有罪，请大王责罚。还有你，何时才能有吕美人半分懂过？吕妹妹悔之兰心，是妾身浅薄。罢了，就我人愿陪姑一苦，那这一苦饭不吃也罢。除吕美人，今日在场所有人扣除3个月的俸禄，反省自身。是。走吧。好一个忆苦思甜妇，妹妹当真是大王的解语花。姐姐谬赞，大王不过是图个新鲜。花无百日红，人无百日好。妹妹还是快想些别的花样吧，是吗？那娘娘的花样是什么？可是这张如花似玉的脸？那是当然。若是没有这张如花似玉的脸，大王如何能在人群中一眼看上？可不像你，相貌寡淡。萧父，你的好戏唱完了，该我了。那3边，妹妹可还一直记着呢？次次都让那贱人化险为夷，老天当真是不长眼。娘娘莫急，来日方长。你说的对，脸在江山在，只要本宫容颜依旧，就不怕大王不能回心转意。娘娘说的是。什么声音？贼人，还愣着做什么？还不赶紧把这该死的东西给死了！娘娘，你的脸！快回宫修太医！娘娘，这萧景儿最引以为傲的就是她自己那张脸，如今这脸毁了，可够她消停一阵了。她可不会消停，活一秒，斗一秒。谢谢你今天邀请我来看这场好戏，这金簪便是给你的报答。姨母，姨母，宋将军，这是大王的后宫，不是你的认亲衙门。乱认亲，可是会惹来杀身之祸的。阿生不会认错，阿娘因为惦记姨母，郁郁寡欢，没3年便撒手人寰。姨母当真不认阿生了？姨母，你快出宫去，莫要再回宫了。事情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，阿生求你了。鱼儿还在萧景儿手中，我如何能出宫？大皇子他，鱼儿他怎么了？为何你们一个个都这般难以开口？是不是荣九儿？是不是他对鱼儿做什么了？你说话呀！鱼儿他到底怎么了？你说话呀！鱼儿他到底怎么了？我不能说。总之，
如今萧吉儿所抚养的大皇子，不是鱼儿。那我的鱼儿呢？我的鱼儿呢？鱼儿他……萧夫人被蝙蝠袭击，都给咱家好好的查。是。义母，今日事出紧急，你快些回宫。过几日，我将谋划带你出宫。娘娘，瞧，这是我新做的糕点。鱼儿之事，为何要瞒我？娘娘，明秋不知该如何开口。娘娘，你之所以走进这启宫，走到这一步，皆是因为心系鱼儿殿下。若是，明秋担心你承受不住。鱼儿到底在哪儿？是萧夫人。虞美人，大王和萧夫人，请您去崔阳殿走一趟。本宫还没去找他呢，他反而自己撞上。大王，这青天白日，如何会有蝙蝠将妾身的脸灼伤？大王，你可一定要为妾身做主啊！是啊，大王，妾身听闻琼楼魔女不仅仅会挪术，而且还能与鸟兽通灵，此事定是吕美人所为。传，吕美人进殿。吕美人进殿。大胆吕美人，可是你操纵生灵，故意伤人？大王，妾身这几日都在忙着准备家宴，如何有心思伤人？且操纵生灵一说，本就是无稽之谈啊！大王，你还敢狡辩？妾无过，何谈狡辩？大王，此女诡言善辩，不过人心，不能信啊！您快瞧瞧妾身的脸啊，大王！够了！立刻彻查河宫上下，务必找到证据。是。本宫这脸要是毁了，吕美人那贱人势必不能活。娘娘的意思是，你派人去长眠宫做些手脚，务必将此事让那贱人坐实。妾身明白。娘娘，林妹妹，你要不就认了吧，不然到时候查到你身上，可就不好办了。你说的对，要是查到身上，就不好看了。容姐姐，你死鸭子嘴硬，我倒要瞧瞧你今日能硬到何时。回大王，臣等在长明殿寻到了此物。吕美人，你跟姑解释解释，此乃何物？妾不能说。没想到啊，你竟然如此善良。吕妹妹，我待你可不薄啊！就连家宴赐的钥匙，我都交由你去操办，你怎能用如此阴毒的手段谋害于我呢？吕妹妹如此诡计多端，为之害人，如何能陪在大王身边？
还请大王尽早做决断。大王，妾身没有。好，好一个没有！来人，现在将这个毒妇打入冷宫。是。大王。走。大王。大王息怒，此事有误会。殷昭仪，依照常理，你难道要陪他一起去死吗？明秋就算是死，也要还吕美人个清白。大王，吕美人常听闻您因白鸽送信缓慢而伤神，便豢养了这日行千里的凤头鹰。你胡说！这凤头鹰凶悍无比，若是能被抓到，你一死明志。是啊，所以吕美人便以人血为之，日日不敢停歇。什么？大王您瞧，吕美人这腕子上新旧伤遍布，便是最好的证据。说吕美人当真会通灵之术，何苦还要割血为营？即便如此，也不能证明这邪符伤人一事就与吕美人无关。是，可是吕美人今日不仅要操劳家宴，还要喂血，刚回宫便昏了过去。萧夫人遇险之时，宫昭仪就在长明殿看顾吕美人。确有此事。回大王，确有此事。萧夫人受伤之时，妾就在长明宫中，见吕美人为大王这一般，实在动容，还给妹妹送了一只金簪，正戴在她头上呢。更何况吕妹妹身体虚弱至此，如何能分身去谋害萧夫人呢？好了，别说了。这凤头鹰虽能日行千里，却极难驯服。爱妃何必这般自顾？大王，妾不如宫昭仪贤惠，也不如容姐姐手巧，更比不上萧夫人有毅力的容颜。妾只能尽全力侍奉大王。大王，不要听信这妖女胡言。她若当真这么好，妾身的脸就不会变成现在这样。是啊，大王，如今萧夫人绝世容颜被毁，大王一定不能轻易饶了那始作俑者，一定得彻查。查，一定得查。邱太医，邱太医，这衣裳可有问题？回大王，这粉末遇水化血，散发腥臊味儿，最是容易引来邪符这种脏东西。先前臣一心为萧夫人处理伤口，没注意到，如今这殿内暖和，这腥粉之味便挥发出来了。好你个龙九儿，竟敢暗害本宫！娘娘，妾身不敢，妾身不曾，妾身不曾啊！不曾？本宫所有的衣裳都是由你来照管的，这织金流花裙都是你亲手穿在本宫身上的，你还敢狡辩吗？娘娘，娘娘，是那个贱人的计，你千万不能中，千万不能信。够了！龙昭仪是你宫中之人，你是一宫之主，此事便交由你处置。是，多谢大王。爱妃，我们走。往日本宫倒是小看了你，没曾想你不仅貌丑，心还黑。本宫风光之时，你在旁边妒忌坏了吧？如今本宫变成这副鬼样子，你可满意了？我今日就让你知道得罪本宫的下场。小心脏的耳朵。大王，臣妾不怕，只要大王能为臣妾撑腰，臣
臣妾就是死也吃了。傻瓜！大王把那只凤头鹰带走了。正是。娘娘，娘娘，您还当真会御兽之术？那是，若论起匈奴的傩术，娘娘是无人能及的。傩女通灵，这一点萧景儿倒是没有说错。只不过这凤头鹰确实难驯服。既如此，娘娘明明有更好的法子对付萧夫人，为何还要割血喂这凤头鹰？难道只是为了感动大王？当然不是，这喝惯了血的凤头鹰，又怎么会老实呢？萧景儿也蹦跶不了多久了，这些杂碎算个什么东西？真正伤害我的人，从来都是我的枕边人。走吧。咱们去看看那位曾经风光无限的容昭仪。瞧瞧，这可是能以金线翻花、绣工无人能及的容氏后人啊！看看你这双手，如今变成了这副样子，当真是可惜。别以为我不知道是你，在我所绣制的衣裳送去换洗之时，动了手脚。娘娘，这衣裳取回来了。萧夫人和容九儿两只眼睛只盯着家宴，定然想不到娘娘会声东击西，在这衣裳中动手脚。多做多错，不做不错。既然他们这么煞费苦心，那咱们就顺水推舟，出其不意。是啊，九儿，本宫告诉你多少次了，这以金线绣制衣服的时候，需多打磨几遍，这样穿起来方才舒适。这衣服呀，也不用撒上诸多香料，否则要是被人动了手脚，也察觉不出来。姐夫，你不是在阴曹地府陪你那双儿女吗？说，我儿鱼儿到底在哪儿？其实你诈尸还魂回来又如何？你永远见不到你的鱼儿。无妨，本宫会让萧景儿亲口告诉我儿的下落，而你为他筹划了这么多年，最后却落得这么个下场，你就不恨吗？真是可怜了你的忠心，他却从来就没有信过你，当真是一腔真心为了狗。哼！
鱼儿殿下他……既然你们都不肯说，就让萧景儿亲口告诉我。是。娘娘，抹，这都抹了7日了。不过这脸却是一点好的迹象都没有。等本宫这脸恢复好了，那贱人都要和本宫平起平坐了。娘娘，太医说了，这邪符有毒，需要仔细将养。大王今晚还是宿在那贱人宫中吗？果然，没了这副皮囊，男人都会变成薄情郎。不行，本宫绝不能认命。竹林采笋，大王，让开！哎呀，让我进去！宋小将军，大王和吕美人别拦着我！休息了，您真的不能进去了。哎呀，李公公，请你通融，陈玄大王当真是有急事啊！哎，即便是有再急的事，等明日再说可好啊？大王和吕美人正在……大王，这宋将军瞧着也是个懂分寸的，要不大王就听听。便听爱妃的，让他进来吧。是。中原19之后遭遇旱灾，急需赈灾粮。可大齐国库除了准备与匈奴交换的粮食，已经没有多余的存粮了。事态紧急，还请大王谅解宋生此举。匈奴不过是蝼蚁小卒，便是不给，谅他们也不敢如何。先紧着我大齐。是。大王，臣妾想为大王准备一份礼物，可否让臣妾送宋将军一段？也好请教一番。你的主意倒是多。免了。谢大王。宋将军，走吧。真是怪，我记得以前这竹林里到处都是野笋，怎么如今都没有了？娘娘，这竹林阴森恐怖，既然找不着，不如咱们就回宫去吧。明日直接吩咐私膳房做便是。你懂什么？本宫要的就是让大王知道我的心意。吕美人能做一苦饭，我就能做这野笋。如今本宫没了这屹立的美貌，还不得想些其他法子？是。嘘，那不是吕美人吗？你母这是答应了。既如此，我明日就来带您出宫。你就不怕被大王知晓？自小，姨母就待我比我阿娘还好，我绝对不会让你踏入这虎狼坑。姨母，你就应了我吧。既然你这么求着本宫，既如此，明日戌时，
本宫在此等你。嘘，快走快走！樱木，是萧夫人。看来他已经听了个七八了。樱木，你怎么还有心思细数他听到了多少？这若是捅到大王面前，那本宫要的就是他捅到大王跟前。那立功之事，你可是答应了？做梦！本宫就说，只要本宫肯下苦功，本宫就一定会有所收获。没曾想，竟撞见那贱人和那狂徒私会。这样，我只需明日带着大王前去捉奸，届时吕因名声俱毁，被打入冷宫，我萧景儿名声照旧。我倒要看看他还要怎么得意！娘娘，是何人在宫闹放话？让本宫看见，本宫绝不轻饶！娘娘，从宋小将军讨教了何事啊？这么开心？大王。姑不问，等明日姑等爱妃亲口告诉姑。前朝张七因妻子眉心有缺，才时常为其画眉。大王可是也嫌弃臣妾相貌寡淡？自然不是，张七为其画眉，绝非因为嫌其貌丑，而是什么？因为爱。你们三个最好给我快些！要是坏了本宫的好事，本宫和你们没完！大王，臣妾向宋小将军讨教了这两招，大王可还喜欢？爱妃善挪戏，身姿轻盈柔婉，怎样都好看。大王是在说臣妾只是身段好看，学艺不精吗？哎，大王并非此意。何人在此幽会？萧夫人，好你个虞美人，大王如此宠爱于你，你竟真敢在这竹林里偷人，给本宫打！不能打！不能打！不能打！越敢猜疑着奸夫，那就一起打！本宫倒要瞧瞧，大王今日还会不会让着你？你一定会后悔的，根本就没有什么奸夫。这麻袋里是大王，休要胡言！本宫亲眼看见，这奸夫穿着宫外臣的衣裳，本宫重重的打，往死里打！大王你别怕，臣妾护着你。不能打，真的不能打！行了，若真将人打死了，带到大王面前可不好供证。把这奸夫和吕美人带到朝阳殿，交由大王定。是，带走。走。
李公公，烦请进去通报，这吕美人和这奸夫在竹林里私会，正好被妾身逮了个正着。现如今这吕美人和这奸夫都在此，只等大王决断。奸夫？大王不是和吕美人在一起吗？李公公，省省吧。等会儿大王出来，你进了冷宫，那才真是叫天天不灵，叫地地不应。大王呢？哎呦，坏了！哎呀，大王，大王，大王，快传太医！小景儿，你……大王可还有何不适？下午啊，姑，这胸窝好像被揍了好几下，疼得厉害。邱太医，吕美人估计伤得不轻，去瞧瞧。大王，是，臣妾无碍，就是嗓子疼得厉害，臣妾这嗓子都快喊破了。可是萧夫人，她一句也听不进去。大王，妾身当真不知道是您啊！废话，你若知道是姑的话，还敢下如此毒手吗？啊，那岂不是造反？大王，妾身知错了。来人，传旨，萧夫人言行无状，有违宫闱，卓骨口谕，降为美人，禁足3月。好生反省。大王，不要！妾身再也不敢了，求您不要！还想有下次？怎么，你还真想弑君啊？怎么，你还真想弑君啊？不是！滚！你那里慢点。爱妃，刚才可是吓着了。大王，都怪臣妾不好。若不是臣妾看您疲于政务，想带您出去散散心，大王也不会。这不怪你，要怪就怪那个萧景儿这个毒妇，善妒。萧景儿怎么没打死你？这样，一个弑君，一个身死，便再也不用我煞费苦心。娘娘，又被那个贱人算计了。娘娘，不如咱们在宫中好好休养一阵，就莫要再同吕美人斗了。不斗，下场就是死。等3个月禁足解开，那小贱人都要显怀了。对了，过几日就是重阳家宴，家宴本宫并不受限。玉翠，快去把本宫最鲜亮的衣裳拿出来。是。娘娘，过2日便是重阳宫宴了，萧美人那儿已经练起来，准备为大王献舞了。您怎么还在这儿？这么多年来，大王身边的女人争奇斗艳，什么样的舞台没见过？那总不能让萧美人就此翻身吧？我就是要让她翻身。我不但要她翻身，我还要让她风风光光的翻身。啊！娘娘，这不是大王给您的春彩流光簪吗？这发簪千金难求，您是打算用于宫宴上？想个法子，让萧景儿带上，顺便把本宫也要献舞的消息告诉翠阳殿。等这一切结束，本宫送你出宫可好？娘娘，这宫墙100丈高，明秋从随您进宫起就再也没有想过出去。明秋要永远陪着小姐。
乱寻常，如何能让本宫在重阳宫院出尽风头，艳压那贱人？可这所有的古迹都在这里了。小美人，大王有赏。这可是乔国进献的春彩流光簪。正是。可是大王不是将此簪赏给吕美人了吗？今日大王说了，吕美人相貌平平，配不上此簪，便让咱家带了过来。妾身多谢大王。哎，李公公，这些铜镜是要……哦，这些铜镜啊，是长明宫那边要的。吕美人要为大王献舞，故而取来这些铜镜。到时候置于四周，便能让大王欣赏到她每个身段的美了。唉，这宫中所有的铜镜都在这儿了，咱家得赶紧给吕美人送过去，就不叨扰小美人了。李公公，这带进我崔阳殿的东西，岂有送给他人的道理？这不合规矩啊！这有何不合规矩？既不是御赐之物，那河宫上下所有主子都有权取之。他想要，便让他再找便是。娘娘，这让咱家没法交代呀。李公公，本宫相信你，自有交代之法。娘娘说的是，咱家这就去长明殿禀报。这下河宫上下还有何人能艳压本宫？熊大无脑的蠢货！娘娘您糊涂，他得了这个差子，又得了这个绝妙的法子，这可如何是好？你怎知这个法子是争宠，而非要命？咱娘娘的心思，我猜。啊？平民犯错，官法；贵人犯错，自有天法。坐吧。吕美人，过来。大王，这不合适吧？姑的话便是圣意。爱妃如此喜欢揣度姑的心思，为何还没揣度明白？大王有了新宠，便瞧不上我等了。胡言！有你这个贤妃，再有吕美人这朵解语花，姑此生何求啊？大王有了贤妃和解语花，怕是都忘了妾身了吧？听闻今日萧美人要献舞，看来我等可以大饱眼福了。那是自然，这萧美人从前可是……臣妾失言。喂，好你个恃宠而骄的小贱人，竟敢当众挤兑本宫！待本宫夺回圣容，必是有你好看。妾身往年也为大王献过不少舞，不过今日有所不同。是啊，臣妾刚才来时还看到，萧美人准备了不少铜镜。既如此，那姑便拭目以待喽。是，妾身
这就着手准备。大王虽只有一双眼睛，但妾身希望可以通过这些铜镜，让大王看见妾身的每一段身姿，就像那日大王从朝阳楼救妾身出蛇窟一般。同时也能让你亲眼所见自己引以为傲的身段被烧焦的每一幅画面。这火凤舞是大王和萧景儿的相识之舞，再加上这铜镜的加持，大王难免不会对她旧情重燃，也就不怕了。怕？本宫就怕他当场化为灰烬，不能体会我当时1/1000的痛苦。来人！快救我！快救我！来人呐！来人呐！我的头发！水来！是。这下火凤变烧鸡了，好戏还在后头呢。火凤变成烧鸡，还要变粪火。大王救我呀！快来水啊！还愣着干什么？哇！哎呀，你们动作快点！水呢？来了！大王！哎，别过来！是你！是你，又是你！你故意舍弃了春彩流光簪，又故意让我知晓，以镜子照小舞姿。这簪子被刻上铜镜，就是天然的惹祸你！野烧，让下面的人带回宫里，好好洗洗。贱人！我杀了你！泼妇，你这个泼妇还敢伤人！我看你是疯了！我疯了！这大济公的一砖一瓦、一草一木，都在教我做一个不朽于天地、荣华富贵的女人。大王，你有何资格评判于我呀？你可别曾忘了，当年是被谁？来人，将这个泼妇打入冷宫。是。用师傅的处。贱人，你个贱人，泼妇，贱人！明秋，没事的，我在，我会救你的。大王，宣太医，宣太医，明秋，在死前能叫你叫我一声小姐，但这一次，就终于救下了小姐。求父母不能再
长明宫继续和你做姐妹。明秋永远相信娘娘，明秋要永远陪着小姐。鱼儿，鱼儿，都死了呀！这下好了，你那古灵精怪的女儿，结着过人的儿子，甚至陪了你半生的忠仆，都死了，都死了，一个也不剩！我早就该猜到，你就是绿叶的贱人。那你呢？屹立的容颜，姣好的身材，大王的宠爱，还有无边无际的权势，享不尽的荣华富贵，都去哪儿了呀？那你当年就不该让大王从青楼救我回来。如果没有你，我就不会是现在的下场。你，玉婉琴，容九儿，都是当年我看你们可怜，劝大王让你们入府，可如今我却成了你们口中的恶鬼。你为什么不照照镜子，看看谁才是人畜不分的恶狗？谁叫你绿叶是个剩女？谁叫你怀抱接应，站在路边挥洒？我们什么都没有，不讲你的讲谁的？我没空跟你废话。我儿鱼儿到底在哪？我说了呀，死光了，死绝了！到底在哪儿？到底在哪儿？当年逃难之时，大王害怕被群奴追击，3番5次将他踹下马车，是宋小将军一次又一次的把他拉上来。可你猜怎么着？逼到悬崖之时，大王一脚给他踹下，摔得尸骨无存。胡说！不然你以为大皇子为何从不是人？和宫上下没人敢提他，就是因为姚玉他现在坐上95至尊之位，他心虚，他怕被人戳脊梁骨。你闭嘴！就算我死了，你当上了宠妃，又如何？我的今时就是你的明日。你现在应该比我更如履薄冰吧？无时不刻都要想着大王，不要看清你的身份。可我就不一样了，大王没有子嗣，宗室过继的大皇子是我一手养大。等他日大皇子登基，我就是万人之上的太后。太后，原来你是为了当这个太后啊？什么意思？我儿活，你们尚且能干脆的死，如今我儿死了，那我就让你永远
地狱里。你放下！我不会杀你的，我要留着你，日日煎熬，夜夜难眠，让你拖着这个腥臭的身躯，看我如何夺得杨云的天下，如何成为你心心念念的太后。对了，这是你昔日赠予我的发簪，就让它日日夜夜在这冷宫陪着你，有事不得出。我不要！美人吕氏，恭顺柔嘉，持恭殊慎，素著义范，以正位中宫。今持节奉喜寿，册立为大启王后，钦此。王后娘娘，大王还在外面等着您去祭祖呢。王后驾到！美，皇后甚美。大王，杨云终于到你了。诸位列祖列宗在上，今日妾身吕印杨云今携王后前来祭拜，愿祖先保佑我大齐江山屹立不倒，保佑我夫妻一体同心同德。皇后不必在意那些闲言碎语，估计已立你为王后，从此你永远都是国的王后，而且你是孤唯一的妻子。至近至远东西，至深至浅清晰，至高至明日月，至亲至疏夫妻。你我行至今日，我吕家数百口孤魂野鬼，你我的一双儿女皆在身后哭嚎，此局不是你死，便是我活，早已没有回头路可走。八子，将此信送给首领。娘娘，您这是？告诉他，我吕英3年前答应他的事情，如今我做到了，现在是最好的时机。是。若想夺权，就必须让大齐朝堂分崩离析。我当真没看错他。我匈奴从来不缺圣女，你抛出的这个诱饵，我不满意。首领别忘了，齐王虽然已经撤出州城，可他很快就会汇聚江东势力，卷土重来。3年后，若齐王战败，我随首领处置；可若3年后，齐王复国，那我便是你最好的一枚棋子。哦，匈奴和中原相争多年，无非是因为中原沃土充足，不缺粮食，而匈奴草原一到寒冬，便陷入饥荒。齐王好战，若达瓦能助我重回大齐夺权，那我必定归还双方俘虏，建立调和双方的关系，
一定会使两国不会因为民生问题战火连天。好，从今日起，你便是我穹庐圣女。大王，这些奏章，姑这辈子从草寇到帝王，已经建立了一番伟业。如今中原一统，还有何用？这姑如今最担忧之事，便是这西夏。除却从宗祠过继的大皇子以外，再无他人。这怕是姑的报应，但姑绝不能让大齐江山落入他人之手。还有王后娘娘呢。当初王后娘娘入宫前，太医便曾言大王只剩月余光阴。自从王后娘娘入宫起，大王已经撑到了如今，可见王后娘娘是大王的贵人。她的确是姑的贵人，更是姑的解语花。报告大王，边关急报，说是匈奴那边火光冲天，已经在边境起兵。什么？该死的匈奴狗贼！本将军就知道他们贼心不死。匈奴不同于我大齐，冬天一过，春日一来，便又是兵马富足。可我大齐初建，这国库已经没有多少存银了。是啊，此战到底开是不开，还需再议。虽说咱们和齐王一起打天下，可现如今他是君，咱们是臣，君可以高枕无忧，而我等一声令下，这脑袋就得别在裤腰带上。更何况咱们与大王有秋高之盟，不削爵不降官，这一仗我是不想打。诸位可都是大王的心腹，怎能说出如此凉薄之话？你有何资格智慧本将军？把你这壶茶水拿走，本将军不喝你这匈奴狗贼的茶。诸位可别忘了，本宫现在是大齐国母。你一个匈奴人，凭何做我大齐国母啊？依本侯看，若是开战，第一件事便是将这贱妇充当俘虏。长阳侯此话有理，既然匈奴不仁，就休怪我大齐毁诺。不如这样可好？皇后娘娘反正早晚也是要去当人质的，不如先让我等享受一番。本宫在位一日，便是一日的王后。长阳侯敬酒不吃，那本宫就只好请你吃罚酒了。狗的脸！你这贱妇！大王赏你一个喜宴，你还真当是我大齐皇后？本将军在大王来之前先斩了你！放肆！大王，她乃我大齐国母，而非军妓。大王当年可曾说过，你我四人结拜为异姓兄弟，不分君臣。天子犯错，我等可随时规劝。当初您非要立这贱妇为后，我等不服，您一概驳回。可现在，这贱妇的匈奴都已经要打到我大齐的门口了。大王，难道你还要维护于她？是啊，大王，一个女人而已，您便是把她赐给我们又何妨？我们玩过的匈奴军妓还少吗？够了！宋生，一个黄毛小子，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吗？速速滚出去待命！她毕竟是大齐皇后，你们这样折辱她，难道不是在折辱大王吗？哼！大王乃是天上月，而这贱妇不过只是脚下泥。
你们说的对，这江山是你我4人一起打下来的，所以说孤的女人也自然是你们的女人。大王这般想，便对了。大王知道的，我对中原女子向来没什么兴趣，独爱这囚奴军妓。都先退下吧。囚奴之事，明日再议。稍后，孤会着人将其洗干净送过去，让你们好好品尝。多谢大王。怎么，还真以为孤会把你送过去？妾身是心疼大王，都快成了军妓了，还心疼孤？这天下是大王辛辛苦苦打下来的，可一国不容二主，这些诸侯仗着秋高之盟便洋洋自得，个个都要踩到大王头上。若是等他们击败囚奴归来，大齐的江山岂不是要改姓？大王，都是臣妾的错。臣妾作为大齐国母，上管不了大齐；作为囚奴圣女，下治不住囚奴。无论大王要如何处置臣妾，臣妾都忍。来，你说大王当真能把那王后娘娘赏赐给咱们吗？嗨，你呀还是不够了解大王哦。大王跟那个吕音夫妻10载，周成城破之时，不还是将那吕音弃之不顾？哼，逃亡路上还把自己的亲生儿子踹下马车，哼，摔得尸骨无存呐！此次匈奴来犯，大王离不开咱。要我说，待到省长归来之时，咱们就向大王请命，割地，自立为王。这个主意好。要是大王不同意，咱们几个就不去边关。到时候我倒要看看，大王还能签章不成？来，长阳侯小姐去了这么久，怎么还没回来？哎呀，定是这富贵窝里待久了，酒量不行了。诸位，长阳侯回来了。毒妇，你竟然敢私自将长阳侯，这可是死罪！死罪！将军可不能随便给本宫扣上大不逆的帽子。大王有旨，长阳侯不敬王后，暗自屯兵，意图谋反，数罪并罚，抄没家产，以3族。岂有此理！我3人曾陪大王南征北战，而如今大王竟然为了一个女人，将拜过把子的好兄弟做成一碗臊子面，这君臣不做也罢。我魏某人今日不干了！哼！我卢某也不干了，这匈奴爱谁打谁打去吧！这王后娘娘无妨，本宫亲自去回禀大王便是。是。大王可是在怪臣妾把长阳侯的流放私自改成了极刑？妾身这么做是因为，在妾身心中，
大王才是整个大齐最有能耐的人，这帮人仰仗着大王的鼻息，才得以有今日的荣华富贵。却说卸甲归田便卸甲归田，实在没把大王放在眼里啊！臣妾还听说，大王要是不给他们封王封地，他们就绝不去抗击匈奴。大王，你听听，这是何等大逆不道之言！他们当真这般说？当真。李公公也听得分明。正是。他们还说，他们就不信大王这次还能亲自出征去谈判不成？放肆！不知道的还以为国的江山离不开他们3个吧？李少，盘古口谕，将长梁侯、鲁将军、魏将军3人兵权交由宋小将军暂管。3日后，孤要亲自出征与匈奴谈判。啊！大王英明，你总算要亲征，不枉本宫将那杂碎做成了一碗臊子面。应不当真要谋反？如今大王已经昏聩不怠，失信于百官，于匈奴，于将士。若能以他一人之死免百姓战乱之苦，又有何不可？可是匈奴没有得到粮草是不会歇战的。难道你想看到我吕家的惨案再次发生在百姓身上吗？姨母，请说。大王已将3军的虎符交由你暂为保管。擒贼先擒王，待本宫将大王置于匈奴，你便派御林军包围大齐攻城，迅速控制前程，通告百官，大王兵败身死。是。要么就不做，要么就做到底。今日我纵然一死，也要还我吕家一个清白。哟，看来我这匈奴圣女当真是深得启王欢喜。皇后是本王的解语花，孤自然喜欢。匈奴与大齐原本定下3年不战之约，但如今首领这是何意？大王，这并非是本首领不守诺言，而是你们大齐言而无信。此话怎讲？我匈奴争抢多年，也无非是因为草原艰苦。你我2国本约定好，我匈奴为你们提供马匹和粮草，而你们在寒冬之时为我匈奴提供粮食稻谷。我这马匹可早就送过去了，你们的粮食呢？大王，中原19州遭遇旱灾，急需赈灾粮。可大齐国库除了准备与匈奴交换的粮食，已经没有多余的存粮了。事态紧急，还请大王谅解宋生此举。匈奴不过是蝼蚁小卒，便是不给，谅他们也不敢如何。先紧着我大齐。哦对，我忘了，这本该送给我们匈奴的粮食稻谷，早已运往了州城。即便如此，那又如何？如今我杨云才是整个中原的霸主。既如此，我倒是想瞧瞧，这大齐成了无主之地，军心如一盘散沙，还能否击溃我匈奴？动手！大王，妖妇！凤头鹰，妖妇！大王记性可真差呀！妾身入宫这么长时间，大王还没问过妾身的名讳。妾身姓吕，单字阴。你一定很好奇，我为什么会变成匈奴圣女吧？说起来还要感谢大王，为本首领送来了一颗好棋子啊！你也一定很好奇，我为什么会变成今天这副样子？ 3年来，
您这发妻早已被千万种毒虫啃噬，这层皮早已蜕了无数遍。还有，为何你能统一中原，最后却败在了我的手里？为何？因为你我夫妻10年，同床共枕。我远比你想象中更了解你。我明白你不在乎后宫内斗，也明白你的抱负跟能力，我更明白你的虚伪、冷漠、自负、昏聩。你不愿意跟他人平分江山，所以你注定为你的自负付出代价。既然这江山是我同你一起打下来，那今天我就让你在哪里皇城起，就在哪里皇城塌。你知道我为什么要让凤头鹰啄瞎你的眼吗？因为你就算是死了之后，到了阴曹地府，也不配见巧儿跟鱼儿一眼。你是姑的大夫人，你怎么能如此这样对姑？大夫人，大夫人，事到如今，你不会还以为我想做的是你的大夫人吧？我一步爬到今天，就是为了让我的巧儿跟鱼儿看到，看阿娘是如何夺得杨氏的天下，顺便让你也尝尝当俘虏的滋味。就算今天你杀了我，所有的士兵将士也不会放过你的。你带姑走，姑保证救了不救。夫君，你忘了，这江山是我俩一起打下来的。你狠，我比你更狠。今日之后，大齐人只会知晓，启王杨云兵败身死，尸骨无存。本宫持后印，宋将军持兵权，我倒要看看谁敢不从。说起来，我还得多谢你，谢谢你在临死之前还不忘把兵权交予我那好侄儿。首领，启王就交给你了，带本宫回去，定遵守约定。好，那我便再信大齐一次。这才是姑的大夫人，这才是姑的大夫人！众将士，启王杨云兵败身死，本宫与匈奴约定3年不战，听本宫号令，回宫。若有不从，格杀勿论。是。阿娘，快来呀！启元2年，皇后吕氏携过继大皇子登基为新帝，奉吕氏为太后，宋升镇国。启元3年，太后吕氏为吕家正名，此后吕家130口再也不是罪臣。启元4年，太后吕氏与匈奴签订10年不战约定，双方互换俘虏，此后数年太平盛景，再无战俘。启元5年，太后吕氏无为而治，减免赋税，休养生息。启元6年，太后吕氏打破关陇门阀，太后吕氏削减荀姓贵族，大开治科，扶持庶民，扶植庶民。就此，吕氏权势达到顶峰，朝野上下无人能及。
你当真要带着孩子前往偏远封地？太后能封婴儿为异姓王，妾已经感激不尽。妾只想带着婴儿前往封地颐养天年，望太后成全。好，谢太后。宫娘娘为何非要离宫？智者寡其言，诲人养其神。事已密成，言已谢败，隐忍方能蓄势待发，潜龙勿用，才能见龙在天。走吧。鱼儿，我是娘亲啊，鱼儿！把你的手拿开！母亲，他是谁？一个疯妇罢了。李寿，带大王回宫。是。你就算害死了大王又如何？到最后不还是要扶持我的养子荣升皇位？我才是太后！你都放过了玉婉清和荣九儿，为何就不能放过我？我知道你恨我，可你恨错了地方。你到现在都不知道你我结仇的缘由是什么？你以为我是嫉妒你的美貌，嫉妒你曾得先帝圣宠，记恨你害死我一双儿女？你错了，从根上就错了。从我进宫那一天开始，我就是来夺权的。有了权力，自然就有了公道。若你我是情敌呢，我们或许还能化敌为友。可你我是不共戴天的政敌，一国之母之争，向来你死我活。只要你出这冷宫一日，就难保幼帝不会再想起你这个曾经的养母。所以，继续把他给哀家关进去。贱人，你这个贱人！你抢别人的孩子，活该你无子无女！你给我死！毒妇！毒妇！先帝啊，你一生爱过那么多女人，试问有哪一个能把你的江山挑起？但是，我敢。启元30年，太后吕氏病重，天下大乱。哀家死了之后，你们不许发丧，用哀家的威严，还能压他们一阵子。至于能撑到什么时候，那就看你们的造化了。真是能调动大齐攻城所有兵马的兵符，哀家现在交给了你，能不能守住这江山，就看你们的了。我绿叶是个能为了丈夫跟孩子付出一切的女人。你的江山我来担，你的子民我来护。我吕嫣虽
虽然不是一个合格的妻子，但却是一个合格的掌权者。阴谋！阴谋！纪元30年，太后吕氏病逝，众诸侯王群起而攻之，席卷大启王宫，吕氏天下就此结束。但启王宫的故事远远没有结束。妹妹，哀家就说，你不会永远不出错。